家姐请茶夹，大家做伙吃肉羹。去这个鸡啊，讨礼物 ，trick or treat。我爱互咱物件，咱就甲介绍。这是传统吗？来吃好鱼，千金球，千金球，好鱼将出换米酒，换米酒，念落去。好大！今仔日好天，大好天。我有看到一张纸，啊，收车的时阵，这名啊明显了。面顶写啥？请前往犁头店福德庙。福地庙是土地公庙，吼。土地公庙是要创啥哈？来落车。哇，就来。哇！所以今仔日咱广告公司是要来土地公家的对。拜拜。所以咱的客户已经对人变做是行啊！哇，level up 哦。来。这间庙啊，有啥物无共款的所在哈？甲咱请来食。我无看过遐大的杯，这尔大批的杯，所以遮台中人咧跋杯时阵拢用这种的对啊。啥物拢爱足大。啊，你甲身边讲者，希望市民互咱支持的，咱会甲咱同意吼。好啊，即摆我就来跋杯看卖啊。嘿，啊，若是拢跋无杯，啊，咱就有来等，啦有啦就来等。来，我看一盖。紧来紧来，好，来。手杯哦。加好温鸡丝，请市民互咱支持。对。那几年啦？是红安哥诶，敢不是迄个？秋飞流，飞收天，哇！你的任务就伫咧这个茶仔内面。好，多谢土地大公。白面青，这大白大明星啦对啊。嗯，重点是这看一个。下人物，人我们要什物。么？哦，你要换呀？是不是？无，新民是要换这个茶是这个任务的指示，这个礼物只夹，是茶夹。茶夹，对茶夹。哎，一杯，来，这是签呢，签诗呢。请到南屯犁头店新华馆。毋是，阮有洪文哥就阮阿姨，因为伊的台语有够好。嘿啊，都派出咱的红文哥啊。给我念一哎，盖。安尼因较好加啦。哎，看开心，看镜头，开心。请唔通对我伤过有信心。请到南屯犁头店生活馆，找到委托人，伊会甲恁讲即摆的委托内容。哦。那呢，咱要去犁头店生活馆进前，恁爱先甲我拜一个，安尼这边就会较顺利。拜哦我若唔是啦，咱先来去内面拜。哦，哎。多谢，多谢新民。多谢新哎，好，行咯，土地公拜，你拜家己哦。这阮 boss。啊，你 boss，安尼阮3、2、1秀就会过啊吼。好来3、2、1秀。来，好啊，落车，走。落车。哇，哇，这大个。咱今摆就要来遮来到这是吹这新华馆。长假的犁头店生活馆，遮应该是遮吧？这看起来。咱来找委托人，哎，刚这有一没你咧来。丁才有一一丁丁乡亲。哎，歹势，阮要我们找茶参加的主人。啊，你看伊。哦你等你足久的啊！哦，这个哦，你这个鞋啊，茶架买来穿好好。歹势，互你徛你遮徛遮久。来，我甲你介绍一下，是，这个遮是阮
南屯里的七蕊花，项目就会是然后这是阮南屯的这个吉祥物吼，卡卡。伊是啥物卡你好，呀，小等下，伊是啥物串联动物的？哦，伊是咱的做拉力，这个吉祥物是拉力，拉力嘿。恁捌算过迄两人卡三人的啊？冷人沙哦，两人三卡，嘿，这个过香囊金桃，到了就来哦。香囊生三卡，能两人三卡，就是即摆这个物件，四个人的这个长木机啦，吼，这活动是阮逐年拢会耍吼，咱等下就是踮遮吼，爱行到过一边迄个白沙遮，吼，啊，阮派出阮四个这个美女甲恁比赛。好，来，咱来，安尼来，好啊，悬的，第三个，后壁。我参加遐济节目，袂当输哦。安尼要开始了喂，来，好，开始哦，来，预备，开始。1、向心牙，这是阮牙对无？我徛头前就歹的，我伫咧1、2呢。像性感，像性感不？基本上是每年先到先3回啦，先到煮啊，但是无要紧，即摆搁倒转去，倒转去，搁一届，就算啊吼。好，要开始啊哦，好来，开始。1、象牙。象牙，咱的美女帅哥，文瑶，这好简单呢。对。你男朋友逐年拢算哦。差一点仔要去啊！咱的吼，准备一个好料来请恁，啊，我再好甲恁讲者安尼吼。来，咱请大家啉一个凉的吼。这是阮遮真出名的蜜的这个做番薯，蜜的番薯。啊，过来配一个吼，咱的这啥？樱桃酱哦，这是非常的嘿，洁癖，恁等下食看卖。哦，好，来，这好食呢。对，啊，我嘛，甲咱讲咱的这个游戏的这个由来啦吼。咱每一年，阮南屯遮吼，每一年吼，伫这端午节，啊，拢会办这个穿脚架、站拉力吼，这个活动。因为咱早遮拢是农业嘛，啊，农业。大家拢是足期待讲会当收成拢会搁较好咧安尼，啊所以有一天吼，一个这个耆老吼，伊就伫树仔骹咧困中昼，啊去民望着一个吼，土地公的这打扮的这个人吼，伫个梦境内底，吼，甲这个耆老讲，伊讲咱南屯这个所在吼，这是一个穿山峡，拉力嘿，对，拉力嘿，就是讲咱热天的时吼，伊会困中昼，啊，即摆伊若困真久的时吼。咱的收成就会无好，啊，所以这个梦境内底就是安尼讲的啦。拉力吼，这穿山甲吼，这拉力伊若咱愈嫩，咱的土是咪愈松对无？啊，愈松，咱的农作物就愈好。啊，耆老伊就醒起来先就叫我紧就去甲大家讲话，伊民望就这安尼，就赶紧来号召，摕一寡鼎话啊，伫遐甲永远会走，是个哪里超精神拍困中昼，啊，所以等慢慢演变到尾啊吼，再变穿脚架、站拉力、食肉粽、配麻衣，吼，就开始来是安尼来哦。啊，但是即摆已经来到这个商业的时代吼，所以穿脚架、这个站拉力吼，变成一个非常传统
的一个文化。较早是真。有听到声，对。哦，即食的声。敢是迄个迄个熊啊？哦。这个熊啊吗？这是卡卡。哪里？卡。即摆大家任务就是爱替南屯清茶架站哪里这个活动做一个设计。即摆大家工作真简单，就是替南屯设计真正式活动找宝的体验。设计4个 QR code， 每一个拢爱出现无同的故事，也是介绍。来耍的民众若收集4个 QR code， 就会当得到由恁设计 Q 版限量 T 恤。我有准备任务说明，所有的任务拢爱伫明仔载中昼进前完成，大家加油哦！明仔载中昼，你讲算笑即摆已经中昼啊。今晚已经1点23。对啊。真困难哦。也困难哦。洪文哥是不是有淡薄仔后悔？啊？你看伊的笑容，你就知啊。我感觉对我来讲，这是一个袂歹的一个体验，就是讲可能真侪少年囡仔，甚至是阮的后一代，这种文化、这种历史，可能大家渐渐啊无安尼啊注重哦，会当借到即卖这个媒体的这个力量，甲过去伫咧台湾这个应该继续传落去的这个历史、这个文化，其实我感觉真有意义。应该是头前吧。这间啊，迄间啊。大哥你好。头家你好。您好。你好，我是怡佩。这间店是米糊店。米糊店的。米糊店。米糊。米糊加米茶。无共。都是共款。无共。无共哦。米糊是米做的，米就是米粉做的。不管米芳的白米来讲，米糊的糙米来讲，黄豆小麦意来种物件，拢是爱过嘿，伊崩是一个烘的过程，一个复熟的过程。安尼你会甲我介绍介绍一下这台。我连咪甲你演示一下，这就是要规要崩的过程。啊，这是啥物豆啊？这乌豆。这乌豆。这是崩好啊吗？无，这是青。阮敢会当崩？会使崩，袂要紧，唔通食吼，这袂食哩。啊，这种若崩过了，敢袂变形？会变形，就差不多像安尼哦，较多哦。哦，哎，这就是乌豆。对啦。就是安尼啦。哎，伊等到崩过，甲变较大粒呢？哎，伊会膨起来。哎。包括白米佮愈明显，甲番麦佮愈明显，伊内底淀粉也愈细愈膨。啊，毋过伊这内底蛋白质，所以袂遐膨。黄豆这就袂遐膨。啊，你啊颠倒是，像这薏仁，这红薏仁这最大粒的。啊，这是小麦。啊，你这块要崩这哦？哎，连要做乌豆粉的，所以这崩起来，连要入去落啊，崩了要无做乌豆粉安尼。哦，安尼，咱先看你安尼操作一遍让你看。好。哇！哇，哎，这机器嘛足。哎，这台30几年，这算第2台。较早一台，较细台，打开4台较细台，啊，因为你爱的量爱愈来愈济，所以变较大台一寡。哇！我即摆就甲放入去，啊，甲锁掉。即摆安尼甲锁掉。哎，伊这是一个压力锅，这无锁好，内底压力走去，你就崩袂起来。你若是生要甲崩到熟，差不多要偌久？爱10桶分钟。10桶分。哎，伊算是一个压力锅较紧。啊，伊用啥物动能去崩的啊？即摆我点火了，伊内底。啊，是点火吗？哎，这个较少火。哦。够趣味的。无看过呢。伊说利用水分产生的压力，连伊崩开了，伊就瞬间膨起来呢。嘿，是这个原理。礼头店，专业的刀啊，头家你好。拍摄。这个好哎。无，你拄则咧喷迄火珠啊，我去互伊喷着，你有感觉无？一粒安尼飞过来，头家咱叫你会惊着。你会惊着啊？无看过遮尔啊近的。你即摆伫咧拍铁啊？哎，这是要做啥的？做低头骨啦。即摆看到这种红红的，即摆差不多温度是几度哈？不然咱100度哈，水就开了，那个要1000度以上哈，那个铁才会溶解。1000度以上，以上铁啊才会。崩垮吧！你讲一个碰趴面怎？较早遮拢真济这种店。南屯的地名叫做犁头店，犁头店就是若要做田的工具，就是咱的犁头店嘛。
哦，雷头店。哎，雷头店，看起来恁家已经是足有名的，这间店差不多已经偌久啊？哦，这边，阮爸爸已经90岁。哦，这是爸爸。80几年，所以这第四代。我做80几年。哦，你甲你做80几年。我做80几。较早你只要做拍铁啊的时阵，附近上济差不多到几间店。几十间哦。啊，尾啊，大家开始慢慢啊收。对面啦吼，嘿。隔壁啦吼，安尼这看干边边。啊是安尼，大家拢开始收起来。生意无就收起来。哦。啊，个是些若无学到，差不多收啊。要毋过遮附近足侪人拢开始收，啊，毋过恁买当冻甲金嘛，足稳定啊。是啥物互你坚持到今嘛？做使用的。在天看看冻着啊。哎，打铁的，会功夫。好。到底是。学一个。我你体验一下，什么叫活米糊？好。安尼开了就磨吼。嘿，你做米糊做大家伙拢对这来磨出来安尼。哦。嘿，那边这面顶磨，这下口刀片，再对这走出来。这磨迄个咖啡哦。哎，足成诶。出来。安尼来头发，安尼就揪出来。这甲我想的湿水，无相共。我就是讲伊是黑的呢。黑豆会壳的。黑豆壳伫内底啊，你看一点幼幼的，就是会壳。是黑的，那会变做黄的啊？伊内底是青的啊，你上细看幼，一点黑，迄就是伊的皮。伊黑豆的皮拢伫内面啊。哎，头家迄讲的要好啊未？啊袂，差不多2-3分钟。哎，你哪会知影哈？经验。我先有一个时间。你问这再讲话。是啊，伊是讲伊拢无咧看时间啊。有啦，我有等一下时间，因为差不多开完这了后，爱较多，开这来较多，心内拢有数。哦，头家是用灵魂去体验。头家是普罗的。安尼这部分咱教小姐，咱来外口看点，好。这你要好啊。头家讲偌久？搁剩38秒，咱才有时间。哎，再搁剩2-3分钟就爱到啊。头家讲。你免赶时间，迄只有时间。啊，我来遮看就好啊。哎，无一定，有当时无一定啊准。哦，无一定啊准，遮就有时间啊，遮有差不多的时间啊。重点是爱看这个压力表，因为这是一个压力锅，伊的温度甲伊的压力爱控制又好，配合时间，而且伊这搞的话你爱开出来，伊若过头就臭味大，啊无搞变袂熟，所以一个拄啊好。我这个米糊店是干那？你遮一间，目前是加这间。古早时全盛时期差不多几间？伫遮附近就有3间。3间。嘿，这是南屯地区尔，其他佫有别个所在拢佫有。嘿，啊，即摆渐渐大家拢收尾了。啊，即马剩2分钟吼，阮3个吼，伫遮伫咧翕遮相的安尼，啊记录一个，好来哦。来，咱特别蹦来哦，要蹦哦，哎，阮徛遮，无要紧吼。来，无要紧。来，要蹦啊！蹦啊！啊，有听到无？有够大声！哇！哎，这就是蹦出来的乌豆。哇！哇！所以这都是拄啊，咱要放入磨的乌豆，啊，不过先我冷一下都磨。好。嘿。有啊，屁股很翘哦。哦，就一个安尼。哦。看我就是徛安尼无力。安尼啦，安尼啊，不是啊，安尼啊，安尼无力。安尼无力啦，是安尼。我别讲。然后你这个小的是不是很轻松？有大只的。够大机哦。这么大机？来。安尼会使哩无？正卡倒铁哩。个倒铁嘞。来。哦，压较悬的，压较悬的，压较悬的。哦。哇，看起来就无简单呢。哎。哦，有节奏的哈。跳无？你拍无到就拍到遮，哈。有啊，遮哈。这无好控制呢。安尼。安尼甲老椒就对啊。老椒。哦，你做熟手的哦，咱两个仔就晓啊。哦，我平常时拢有在做料理。安尼哦。红英哥来拉。来话，红英来拉一看卖。哎，你来拉，我来翕相。现在用机器打很快啊。哇！你看他讲，有这就好啊。有这就好啊。
咱是要527迄当时啊，要甲恁做一个宣传的活动，所以咱爱翕相嘛。阿公，阮哪会使做伙翕相无？会使。来，我用广角啊，安尼。好。1、2、3。我细汉的时阵，其实伫咱兜迄边有看过，阮兜附近嘛是有拍铁仔店，也毋过即边是第一摆拄着遮尔近的火烛啊！我甲武山两个人行入去了后，迄头家伫遐讲，伊是完全无咧客气的，迄火烛安尼喷，喷甲伊的骹拢去烫着，啊，我的裤嘛已经破去。我迄个任务是感觉上恐怖的一个。落公园，遮内底有足侪迄种用石头，甲伊变做较艺术迄种物件。辉哥，我感觉伊应该是伫迄上悬的所在，所以上悬，我感觉迄个可能。我迄红哥，你去问。我去问哦。嘿。好啊。你好，请问敢是辉哥辉啊？哥，阮咧找辉哥。来者何人？阮是一个广告公司，阮叫做阮达达，阮使命必达，达达。水哦！安尼绝对稳达达的啦。嘿啦。然后听到迄个某事，那较有交代一个任务的。哦，什么任务？等下你就知啊。来，请坐。好。即马我感觉这个台语哦，大家拢袂晓讲，要失传呢。所以咱就要来好好学习。啊，咱看你讲台语有几音？8音，都8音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国小的时阵有学会，也毋过袂记哩。8吼，咱用一个字来用好啦，君主的君。君。哦，第一音你看这个度吼，君上面顶君。啊，第二音就是会摔落来。棍。水棍。啊，第三音是棍。木棍的棍。拍个木棍。啊，第四音是棍。肉骨的骨。第四音哪会遮特别啊？第四音伊就是促音算迄个，所以伊的8音台语的水就是讲伊有关节，啊，佮有长底，啊，所以你吟诗吼，你若用台语落去吟的时阵，伊迄个声调，迄个 tempo 才会走出来。古来圣贤皆节无有音者留其名，因往昔是言平路，丢酒心千处欢笑。竹林何为言小姐，竟是歌，此对君酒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好日将出换美酒，你洞箫万古愁，念落去，好大啦！没有了，哦，水耶，水，赞，辉哥真赞。这公园安尼吟诗作对吼，听起来就文雅气氛。啊，恁来唱唱，恁今仔是要来散步，是要送啥？不是啊，阮都是有认真啊。要记你来啊！要来学什么吟诗遐？吟诗迄个唱头诗，要安怎写唱头诗啊？要安怎写迄唱头诗啊？你知咱南屯的特色无？就是青茶架，站哪里？食肉粽，配满意。啊，不过安尼四句得安尼啊，咱变那个刀都变到气势的变讲安尼。嘿，要安怎写？啊，恁有无？无啊。我无呢，我即马咱在问辉哥。嘿啊，无啥物灵感呢。为什么青茶架要站哪里？你应该知啊吧？知啊，要甲伊插线。哪里插金线啊？所以5月佳节爱先青茶架。5月加青茶架，对吧？后一个是站哪里嘛？站哪里头前搁要加4个字啊？站哪里就是要回丰收口的吼。祈求丰收。哎呦，
我拄则想到足烂的，烧酒来去战哪是里？啦，祈求丰收。是，祈求丰收战哪里？足文雅的哦，来，文雅派的哦。过来嘞，第三句嘞，第三句食肉粽，小大家食肉粽。哦，真正是哦。满意是倒个特选，特产。特产南屯吗？南屯，台中哦，台中南屯。南屯特色，南屯特色配麻衣。哎，安尼有通哦吼。下起。阮的唱头诗已经写好啊。唔过认不是啥，我常常袂记啊。我甲洪文哥要吟诗嘛，对吧？导演是阮三嘛，甲念念嘛。导演甲念念，你是好音呢。好音诶。洪文是要安怎好啊？我知啊，你较笑亏的方式，就是因两个咧讲的时阵，你伫后壁飘过。会吗？飘哦，就是以前的安尼 KTV 的迄个伴唱歌。啊，像高中才会使，你安尼是要安怎咧？啊，但是问题是阮无高中，你有啥无？三人左右妙计。哇，你是小叮当哦。大家拢咧洗天假期啊，我就想到，这个舞台剧的卡门，敢有法度甲阮这唱头诗合作伙，结果哦，足合的咧，无合理，不过唱起来不了趣味。安尼，啪！好，我知道。来， 2秒以后洗头。 3、2，开始。收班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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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你。讲两秒。开始，1、2，就换过。来，开始。我买加节清茶镜。看卖一个，你讲两边那个比我搁拍拼哦。我真正为着咱的这边的活动，我真正用性命伫咧表演。我看得出来。我开始的，你3、2就换过哈。来，3，开始。祈求丰收，丰收啊！红湿条哟，红湿条，你是红湿条。你 NG 的镜头那个。来，祈求丰收在哪里？哎，你的脚甲手拢无共拍。导演，这敢袂用诶？袂使啊！3、2，大家做伙吃肉粽。哎，你哪敢若咧讲咱人啊？无啦，我这拄则表现的就好诶。无，我感觉足高水诶，真正少年人。导演拢无专业精神，哪有哪咧笑？真好笑嘛，哪有哪咧笑来啊？就好诶，心情就好诶。足高水诶，给，较紧诶哦。南屯的小会满意，安娜啊，有讲安娜，应该 OK 啦，应该 OK 啦，应该 OK。我是摄影师，我是导演，我感觉即摆会使。好 OK。我即摆敢有一个问题是我唔知影，即个影片敢有法度接做伙？你当时啊接的时阵，伊是甲你讲啥？你要来创啥？食物件。讲是行脚节目啊。行脚，我讲这是行路尔，像怎样讲？行遐济路。除了行路，搁爱搬戏。无行什么路，啊搬真济戏。好。哎，阮来看卖一个有啥物物件？系。茶架。茶一人一箱。茶架。红叶啊。啊，搁有这龟梨啊。啊，搁有土地公土地公的衫。搁有这一寡古装伫遮啦。剃头。低头。
好，所以咱即马是我是看一个剧本，咱的啥剧本是剧本呢？要演啥哈？演一个南屯区的故事就对啊。对，哪里啊，五日节这个物件，这个代志文化，咱家己变做一出戏。对。所以遮有遮侪物件，咱就是爱先来分向要演。分配角色。查某人，啊，搁有洗衫就你啊。珊就你啊，啊你洗衫。我洗啊，我是查某人啊。洪恩哥一定是土地公啊。安尼我就记落啊。你记落？嘿啊。无想要。我感觉吼，阮即个公司每一个同事拢软土深骨，知影我会晓拍片，我会加片，就叫我做导演，每一支拢是导演。我嘛是演员呢，我嘛想要伫咧影片内底呢。这个要安怎讲？能者多劳啦吼，我会晓即个物件，会使帮助阮的公司完成这个作品，我是感觉足荣幸的。来烟来烟，洪哥，转一圈离开，3、2 ，Action！ OK， 使哦，好 ，OK， 你位遐照入来。这毋过敢安尼敢袂有淡薄仔无啥合理。跑不一样啊！真跑。啊，你袂歹啊！你那一定。洪哥公，我感觉我即马去用创治。一定有新民给你支持啊！好。一定有听到新闻。来，3、2 ，Action！ 3、2 ，Action！ 不要！哎，记录，来，不要！看！欢喜是一件最好耍的代志啦。其实对我来讲，因为我感觉欢喜有当时会当，甲平常时你无法度去表现出来的迄面，甲伊表现出来。我感觉伊有这个演戏剧这方面的天才，我相信讲应该拢有真侪人会有兴趣想要去看的。辛苦嘞，嘿。啊，手先放。好，来 ，Action！ 进行了！哎，我差不多啊，你先来看麦姐。好啊，我后边迄真正爱啃吗？真正这是重点呢。这是上赞的 ending 卡。那呢，这影片就好啊。成功。啊，你海报做干哪？差不多啊。差不多啊。两个先互恁看一下。哈。哇！南屯第一道锅蹦出来香港的美肤，互你食到古早的怀念，又搁有天然的滋味。赞！啊，我搁有咱去做搁第二张吼。嘿啊，我还袂做。啊，明仔载搁有迄 T 恤要设计。好。这叫做李亚嘎。什么李亚嘎？拖车的意思。就拖车，什么是李亚嘎？这是日语的发音。哦。李亚嘎。才有一个日务批，敢有钱啊？无啦。来看麦姐。好。来1点。哎呦。大概遮长啊。各位阮大个朋友，多谢大家遮尔辛苦咧准备这摆委托。今仔日下晡就要来看大家成果啊。对啊。伫这进前，因为大家这摆除了爱替咱宣传清茶夹、赞大理的活动，阮嘛希望4位会当真正去体会这个活动的趣味，
所以我特别要甲大家增加一个任务，就是请大家拖这只梨仔架沿着老街，用穿脚架占哪里的名义去收集礼物。就亲像古早时代，咱逐年安尼准备这个活动的时阵，嘛是着爱请大家有啥物就管啥物。爱阮4个人牵这台车，嘿，去这个街啊，共讨礼物。 100年前，因拢是安尼传统。哦，100年前的时阵，大家拢安尼做就对啊，算传承这个文化，啊来做共款的代志。你要开始宣传啊！各位乡亲时代，兄弟姊妹大家好，咱南屯的传统就是穿插架站哪里？今嘛，我们来这邀请大家来甲阮多多支持。 一定哦，有变，来，来哦！姐姐你好，阮咧办一个活动，我知，嘿，就是这我有看过，你有参加过无？有啊，这是阮南屯的传统哦，传统啊！传说的。等下我会使念借你听哦。好，即马就会使念嘛。南屯古名犁头店，先民农区的路站，嘛是满意新故乡。南屯传说哪里地？端午菜家人真多，哦，差价大嫂甲伊吹，互咱高人坐。哇！互咱高人坐。阿妈，今仔日咱是要来讨一下礼物。我知，好，送互小朋友诶。恁这吼，以前吼，差不多40-50年前，每一户啊，这台车若2点过，啊，就拖过，啊，若每一间若有啥物物件，啊，就摕互伊。哦。我嘛是会使摕一个物件出来。好，来，甲恁介的。好，给人呐，水啦，哇！凉妹。好。多谢阿妈。专讲为着一个节日啊，去人的这个店头啊，希望人会当募捐物件、募捐礼物，这是头一遍。而且我感觉真特别的是，大家是非常慷慨啊来募捐，啊就是要来消停这个活动。会当讲是真共心的这个人情味，我感觉真无简单。哦，来啊！哦，够水啊！哦，明白。啊，正面咧，正面，正面要放啥？正面嘛是白色的啊。安尼。高水，真高水。大张哦。够高水。你看，哦，足高水呢。有够高水耶！因讲拢是我设计，但是是大家做伙完成的。若是真正生产出来的时阵，我家己嘛买一领。咱这个活动啦，咱公司家己去设计啦，希望会当来宣传咱南屯区遮尔啊侪文化。啊，咱是甲遮，比如讲犁头店的福德宫啊，再搁有犁头店、生活馆、美亚夫这四个所在，咱到时会去甲这 QR code 搭伫这四个所在。啊，搭了后咧，就是讲。来到遮佚佗的民众，就会当摕手机来扫咱的这 QR code。啊，看了这内底4个 QR code 内容了后，咱会有一个问题单，有4个问题。啊，若是4个问题，这民众拢已经回答是正确的，那安尼伊就会摕到。印啊，就当一个印啊，因的这个单面顶，啊，因就会当去换一领衫，这在地。特色的这衫，也毋过，阮今仔日是咧试算对啊。伫活动开始进前啊，阮先来试看卖啊。所以今仔日的礼物是秘密。
你就知啊。那咱即马就正式开始哦。啊，奖一张哦，这好，谢谢。来，啊，李长，咱遮就一组人嘛，所以一个人的手机做代表就好啊。安尼我的用我的好不好？来，生活馆迄个。好，生活馆哈，生活馆好来。来哦，做伙看哦，大家做伙来哦。清茶行，祈求丰收站哪里？大家做伙吃肉粽，南屯的特色配满意。来，点点来哦。好来，这就是咱第一个影片，第一个 QR code 的内容。第一个吼，就是讲咱南屯5日节上大活动吼，是倒一个迄个名才是正确的。第个是清酒的蘸地馅啦吼，啊食肉粽配满意。清酒的哦，魔术哦，魔术哦，看清楚。第二个是清卡卡蘸哪里？食肉粽配满意。答案是 B 啊，好，厉害啊！对，健康，来，等一个音啦。来，等这里。好，来，第二个发展奖来。来哦。大家都会看麦哦。来哦，清楚哦。足久以前，伫即马台中南屯区这个所在，拢是种田的人，有一个在地的基佬。种田的人。即天，伊拄甲工课做沙人真忝，坐伫咧椅仔就困去。想袂到，第二困去了后，煞梦到一件足奇怪的代志。土地公雄雄现身伫伊的梦中。土地公来啊！来，这个台中南屯区是真罕的看到好风水，这是哪里的受骗？你爱赶紧去甲人讲，恁爱伫个5日节正中昼的时阵，去街仔大家大力站涂骹，甲吵互足大声的，甲哪里叫精神，那安尼种作就会当大丰收，甲大家带来福气。基佬人精神了后真惊吓，就赶紧去甲伊的厝边讲，当咧饲红鸭仔食恁的查某人，也搁伫咧洗衫的先生，一人当一人。清茶囝，沿路彩搭讲路，大声喊精神哦，精神哦，真正就甲涂骹底的哪里吵精神。自此以后，若到5日节，就开始有这个清茶囝站哪里的活动啊。南屯5日节穿脚架站哪里？这个风俗是拄倒位来？这是咱新民新民扩网。第二是哪里扩网？第三是脚架市扩网。是倒一个？扩网。新民扩网。对，答对。健康。来，邓家英。来看麦哦，看清楚哦。好来，咱南屯吼第一老街上小小夫妇的拍铁店吼，这个伊到底是偌久啦吼？做偌久啦？哦，啊第 A 是70年啦，哦啊 B 是80年啦，啊 C 是100年啦。来，答案是80年。这题就简单的哦。好，刷落来，一个，来哦。好，嘛是一张海报。这个吼来，咱的南屯第一老街吼，香港寒米糊是用啥做啦吼？第 A 是用乌豆仔做，B 是用红豆仔做。来，答案是。
即马是毋是？嘿，有摕到4个影仔了后，阮会使互伊看一个，阮做的设计 T 恤。来，我来，好来，加。好来，来有2领，有2个色，一个是白色的，一个是墨色的。这个图就是咱的蜡笔，拖的一个架，拢着的时阵就会使得到一领。啊，今仔日有小礼物，这 T 恤还未生产出来，阮即摆小礼物伫阮下晡的时阵，咱有去木关啦。小礼物，加一个凉的，加一个凉。阮的这个作用就是讲，用阮表现的影片，虽然讲有淡薄仔笑亏，但是这就是阮这边的作用，互大家知影讲南屯这个老街进一步来了解这个文化。我感觉这点阮有做法到。好，你有甲大家乡亲，咱今仔日气盛的活动已经结束啊，希望大家拢足介意的。嘛算了足欢喜的。无毋对，即马就是爱来开始讲来甲阮验收，爱投票。毋知影讲李长有啥物话要甲阮讲？来，李长请，请。这个吼，这个游戏吼真趣味，嘛真好耍，所以非常的赞。好，多谢李长。对，我嘛有在送吼各位一个小礼物啦吼，就是小礼物。哪里哦？就是哪里吗？哪里？卡起啊！擦掉。对，四个人一箱哦，四个人请一箱哦。一个人一箱。2人3角呢？这不是2人3角。要送互恁，希望咱端午节的时候，恁嘛会当过来跟共同来体验一下，吼，来来参与哦。感谢。我实在是足紧张的。我嘛足紧张的，因为每一摆伫咧这个阶段，就是咱上紧张的时阵。你有听到？是安怎？你有听到声？好啊！好，若是听到好声，就爱去开箱啊，咱来看这卡箱啊。来，这卡箱啊！哎呦！原来是你啊，哪里？boss。恭喜恁顺利完成任务。而且我有传10个评分的吸招啊，互咱的客户。劳烦恁大家按照因的表现，甲恁感觉上适合的分数打起你业绩榜顶端。麻烦恁保持公正，用上严格的指导，有恁的批评甲指教，才会当互因进步。哇！安尼刷来就请李长来甲咱评分。1分、2分、3分、4分、5分，我停落来啊，6分，来7分。这个活动吼，我非常的满意吼，因为啥物？透过这种的设计，互咱的外客、互咱的游客来参与的时阵，会当安尼逐一的去了解吼，这个过程，嘛知影地方的一寡文化。我感觉这个设计是非常好的，我非常满意安尼。好，你来参加我们5日节青茶街